淡水公所二楼会议室里来了许多人，多位地方里长及议员都到场。原来是新北市新工处预计要在今年启动淡水河北侧平面道路的工程，担心会对交通造成冲击。淡水区公所也主动邀请新工处下乡来，针对施工工期、工法和施工期间的交位计划做一个说明。在过年以后呢，就北侧道路跟轻轨哈，那因为它有共构的关系，所以在那边这个工程会持续到差不多两年的时间。那我们今天特别邀请我们施工的。 单位呢，到淡水来跟我们的里长、跟我们的议员、立委做说明。那希望呢，在施工前呢，那我们的市民也都能够知道。而在会中，新工处也表示，这一次的工区主要就在淡水灯会大道路口，第一阶段会先请各个管线单位配合管线迁移，预计瓦斯公司会在农历年前完工，自来水则是会施工到三月。而对此，当地里长及议员也希望施工单位一定要做好各项交委计划，尽量减少对交通的冲击。 我们组委的这一段交通，因为组委的交通本来就很烦了，一直在塞车。啊，你在经过这样的施工哦，我想很多居民造成不便，我们也非常愤慨，说为什么我们相关单位做事情就这样拖拖拉拉的，然后呢没有积极，又没有积极的去改善我们所有的一些进出的一个交通哦，这一方面我们会来加紧的，会来督促哦。啊，非常非常。 蛮晚的声吼，足人阿济，啊，那每遍车了也过，啊，然后三字经就出来了，车子一过去，啊，三字经就出来吼，所以我感觉讲做北侧赶紧做，但是这个配套措施较做好，啊，免引起这样子的民怨。大家当然赞成讲北侧来做，啊，啊，要安怎减轻民怨，实在是讲咱的政府应该爱时刻的所在。 淡水河北侧平面道路一案争议许久，日前更遭到台北高等行政法院撤销环评。而经新北市政府宣誓要正式动工，从灯会大道口到红树林捷运站这一段淡北道与轻轨共构的部分，无论新北道路是否能够解决交通问题，但可以预料的是，又是另一个交通黑暗期。记者陈柏伟淡水采访报道。